亲爱的小伙伴，欢迎收看悦耳音乐酱，我是小薇薇。古风歌曲凭借古典雅致的歌词、轻柔唯美的曲调深受大家的喜爱，总有小伙伴私信让我多推荐一下古风歌曲。那么今天呢，就给大家整理一期最近火爆网络的古风歌曲，一起来听一下是不是自己喜欢的吧。全世界最烈的酒，谪仙顾名思义就是被贬谪的神仙。歌曲主要讲述了谪仙逍遥自在的生活，整首歌曲意境淡雅悠远，恬静美好，歌词唯美押韵，令人听之心动，向而往之。再加上歌者略带几分慵懒闲散的歌声，将歌曲的意境和情感表达得淋漓尽致，犹如清风拂过发梢，令人心痒。乘着斜阳于西叹是今年八月份发行的歌，歌曲呢以楚汉相争为背景，讲述了项羽与虞姬生死茫茫的爱情悲歌，致敬响彻千年的《霸王别姬》曲。歌曲中的戏腔部分呢，堪称歌曲中的点睛之笔，唱尽《霸王别姬》的温情与悲凉。这首歌曲的旋律总感觉和《关山酒》的旋律很像，大家觉得像不像啊？一条灯杆间借我阑珊，盖下一句落凝寒霜，难舍一段过往，缘尽又何妨。我走在长街中听戏子唱京城，我走在长街中听戏子唱京城。游京是海伦去年发行的歌曲，我估计原唱自己也没想到啊。歌曲被爱北翻唱之后呢，一夜之间爆红网络。其实一夜爆火不仅仅是因为他的唱歌的嗓音，更是因为他那不屑一切的表情。相比于艾伦的演唱，我更喜欢女生悠然自得的演唱版本。人杂乱世小丑，夜魂退入城秋，悠悠的孤城中。好啦，本期节目就是这样，喜欢的小伙伴不妨点赞关注，让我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